全新一季无敌陆战队猛虎登场，无敌太空号出动，3种变形玩法，启动基地形态，无敌陆战队立刻出发，将陆战队员放入太空船驾驶舱，开启引擎，加速升空。紧急任务出现，4台太空船分别进入超级模式，变形，发动专属技能，解决危机。行星力量能量升级，快来和陆战队一起开启新的冒险吧！玩而乐，探而思，探玩出品。